各位校员请就座吼，咱即马要开始上课啊。各位好，咱今麦开始上课哈，大家请起立。今日大家请坐。大家好。我姓林吼。敢有人听无北京话？敢有？因为我台语无概念等吼，我想讲各高三组的朋友，所以我讲。北京话吼，歹势。今仔我的题目是这个国家变变变吼，这个国家变变变有三个变，第一个变是随便的意思，就是即卖人诶国家的观念足凊彩，虾米拢讲叫国家，比如讲有人讲台湾国，台湾国的国家是倒一个国，对不？就国家的观念很随便啊。那第二个变是变化的变。就是说，世界上的国家其实是很多彩多姿，各种形式的国家都有。所以我们要了解，先要去了解世界上有什么形式的国家。这样的变就是变，去分辨。也就是说，我们知道世界上有什么样的形式的国家之后，我们才可以去思考说，我们要的是什么样的国家。所以这是三个层次。你首先要先理解到，现在新闻媒体啊，或者是。包括我们自己对国家这个概念清不清楚，有没有反省，所以有没有很随便，然后再来就是理解世界上的国家是怎么演变的，然后再来我们再进一步去分辨说什么是我们想要的国家。好，那这一幅画不知道有没有人看过，有没有人知道 这幅画是很有名的一幅，这个17世纪的时候有一个很有名的书叫做《巨灵论》，中汉文翻是《巨灵论》啊，其实它的书名叫《利维坦》哦。其实这个翻译过程就会失去它的原意了，因为《利维坦》有它的意义，可是你翻成巨灵的话，你好像它是有一个巨人没错啦，可是它失去了某一种意义。那这本书呢，就是17世纪的这本书，其实是。为什么要当这个当封面？因为你如果了解这幅图的意义的话，你就了解什么是国家，什么是国家的根源，什么是国家的起源，现代国家的起源。这本书是一个政治学的经典，其实也是社会契约论的源头。一般人都以为社会契约论的源头是卢梭，其实源头是来自这本书的作者叫霍布斯。那等一下我再讲解这幅图。那我们先从一个时事观察讲起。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这则新闻。这则新闻是说，台湾今年首次出席这个国际民航组织，叫 ICAO， 就今年9月的时候，在加拿大蒙特楼。那这个 ICAO 理事会呢，就这个今天大概是9月24号，加拿大的日期9月24号，对台湾媒体表示，他接到中国政府的建议去邀请台湾。所以决定邀请台湾做他的来宾，这就是台湾为什么会在加拿大蒙特楼去参加这个会议的原因。好，你看到这则新闻，我不知道你什么感想啦。比如说，那是不是意味着台湾跟中国是某种关系，保护关系，还是宗主关系，还是附属关系？这三个是不一样的关系哦。但是不管是这三个的某一种关系，它都意味着某一种管辖权。OK， 第二个问题是中国为什么这么做，或者是媒体为什么要这么报道？中国为什么这么做？美国又做了什么？这个背后就有一番政治角力。如果你没有长期去观察新闻的话，你很难去理解他们背后的政治角力跟原因。那我就我的这个顺序就是说，第一个我先简介这则新闻，第二则我就讲这个出席身份跟缘由，也就是这个新闻的美感，你要去注意的事情，再来是 ICAO 的规章，再来是危机解密，也就是这背后的，就是我刚讲的中国跟美国他们到底为什么要这么做。首先，这个新闻是说，《自由时报》9月23号，
其实就是加拿大的9月24日。然后他说我国离开联合国，当然这个我国是什么，大家就知道这个其实里面就有，就是给你偷换概念了。这个我国他不讲是中华民国还是台湾啊，事实上台湾或者是中华民国也都不是国家，等一下我们就会看到。所以他这个我国其实就是把你的头脑全部僵化，都圈在那个虚无缥缈的概念里面。再来是说这个台湾退出联合国，台湾有加入联合国吗？有没有加入？大家都很清楚吗？是谁加入联合国？严格来讲是中国加入联合国，但是是中用中华民国的名字，因为中华民国其实不是一个国家，它是一个政府，它虽然有国这个字，它其实是一个政府，所以其实他们都是代表中国，它是代表中国的一个政府，所以它虽然是联合国创始会员国，其实它是以一个政府代表中国的身份去参加联合国的。好，就是这里面就有一个概念，国家跟政府你能不能区分？如果你不能区分，你也是被政客耍着玩。当然不可能是台湾啦，齁，等一下我们再讲什么是台湾。台湾更复杂，台湾比中华民国更复杂，起码有五种。台湾这个模糊的东西至少有五种意义，等一下我们再看哪五种。这个以特邀贵宾身份，这个特邀贵宾也是一个文字游戏，等一下各位会看到中华台北代表团。欸，奇怪，到底是代表中华台北还是代表台湾还是代表中华民国？哦，这个你头脑不清楚了你就开始回煞煞。代表团出发，以特邀贵宾，然后说管碧玲拿出这个邀请函说，文中以中国的台北民航局称呼，对照世界卫生组织发给中华台北卫生署的世卫邀请函，台湾念叫矮化，有吗？是矮化还是恰如其分？我们等一下稍后就知道。这个特邀贵宾跟然后神启就是中华民国或是中华台北中国台北的那个民航局局长。他说特邀贵宾跟观察员权限相当，好，一样都没有办法发言。这句话是对的吗？如果你没有去查，进一步去查 ICO 的规章 ICO 的规定，你一定被他唬了嘛，一定被他骗了嘛，因为反正一般人都是说啊，报纸写的应该不会差太多啦，然后印刷出来的只要是输出人家写成书的一定都有权威嘛，一般人都是这样，那你不会进一步去查询。等一下我们会看这个是不是一样，其实是不一样的，当然不一样。好，然后你看哦，他说以往未加入 ICO 时最新措施都是规范由邻国告知，他是说中华民国啦或者是台湾当局啦，他没有加入的时候呢都是由邻国告知，事实上他也不是由邻国告知，他是这是你如果去看《苹果日报》的报道，他有写说，其实他们有承认，他们都是去网络上买书，所以人家已经规定说要什么航空的标准作业程序了啊，要规划航线了，他们不是最后才知道，是买书才知道，跟马英九看报纸才知道是一样的。然后神启说，最离谱的是 ICO 最近在中央山脉规划的航道，台湾是最后才知道。包括航路高度与方向管制等非常细节，我们都是后知后觉。这个是什么？这代表这个台湾当局的管辖权是假的嘛？对领空的管辖权是假的。OK， 这个就是《苹果日报》的一张照片哈，这个就是现在这个当局的民航局局长叫神奇，他的座位名牌标是 Guest， 好 ，Guest 是客人来宾，他不是特别来宾，特别来宾是 Special Guest 嘛，他没有 Special 啊。所以那个记者也是胡说八道。我们来看一下出席身份与缘由。1944年的时候，52个国，这个国是什么国？你又要想一下了。其实这个国我现在不讲，但是你有兴趣，你去看这个芝加哥公约，然后你再去想什么是那个国。这就是芝加哥公约 ，ROC 就是中华民国，其实它是一个代表中国的政府，是创始会员国之一。3年后，也就是1947年，公约生效，好像是4月多吧，我忘记了。然后这个国际民航组织成立，
于1951年退出。你看哦，1951年的时候，中华民国不管说他其实中华民国，当然你说他流亡了，或者是说他已经消灭了，但是它是一个问号了，就是说国际法哈，关于这个承认这件事情，其实它是可以由主权国家去认定的。所以只要还有国家愿意承认中华民国，比如说美国，比如说还有很多国家在承认中华民国这个政府去代表中国的时候，它在国际法上它还是有某一种主权实体的地位。虽然它可能不能，它对代表整个中国的合法性不那么完整，可是它毕竟还是一个幽灵，就对了，它还是一个主权实体。所以你看呢，它在那个时候，它其实还是没有中华民国还没有退出联合国。而中华民国其实还是代表中国在联合国的席位，所以他竟然在1951年退出这个国际民航组织，是为什么？你要晓得1955年发生什么事情。1955年发生什么事情？这就是台湾人就是要去了解这一年发生很重大，对台湾最重大的事情，就是旧金山和平条约。旧金山和平条约在1951年的9月8号签约，1952年的4月28号生效。好，所以这一年是签约年。那他为什么要退出？这一定跟旧金山和平条约有关系。好，我们等一下看1953年，也就是说已经生效了。1952年已经生效了。1953年他在澳洲召开的会议中，这个 ROC 应国际民航组织邀请，以观察员身份与会。你看很好玩哦，他在1951年退出，哦，然后旧金山和平条约生效之后，他又被邀请以观察员身份与会。你要晓得，他那个时候还是联合国的常任理事国，可是他为什么对联合国下了一个组织，他要先退出，然后再与会，在更低的这个身份，就是观察员身份与会。这个里面有 mega 在里面。好，哦，我比如说。他可能啊，我猜想，可能就是说，他不能用中国，就是说他不能，因为那时候领土台湾这个领土并没有转移给中国，所以他不能用中国，就是说把台湾视为中国的一个领土，就是说因为如领土上面就是领空嘛，会牵涉到这管辖权，可是他不能用这个身份去，他必须要用另外一个身份，所以他必须要先退出，然后就是在和平条约生效之后。他就变成了日本承认的一个台湾治理当局，所以他是以日本承认的治理当局，也是美国主要占领权同意下的治理当局呢，他去这个参加这个以观察员身份加入这个 ICO， 我是这么想的，否则他并没有必要退出，因为他那时候还是联合国会员国，这其实应该是美国的一个安排了。哦，这时候就已经在玩政治模糊了，他已经在玩两个身份了，所以他是在这一年，也就是1953年的七月呢，国际民航组织又重新通过 ROC 重新加入，很好玩哦。再来是1971年的十月 ，ROC 退出 ICO， 这个是蒋介石的代表退出。我刚刚讲了，虽然这个2758号决议文是说把蒋介石的代表驱逐出去。对不对？可是，在国际法的意义上，其实中国从来就没有退出，因为中国才是个国家的概念，中华民国或是中华人民共和国都是一个政府或政体，其实个政体啊，所以它只是换一个代表而已，代表的政府。OK， 所以中国从来就没有退出。然后呢，这个你看一下美国在这几年做了什么事情。好，众议院通过一些决议案，都是支持以众议院、参议院都通过一些决议案，以支持台湾以观察员身份加入。好，中国从来没有用在他们的国内用法律去做这些事情，除了那个什么反分裂法以外。再来，这个去年的9月7号，哈，就是中国首先出招。就是在海参崴的 APEC 会议之前的联湖会，胡锦涛就是跟连战谈一谈，就是说会认真研究台湾以适当方式参加这个国际民航组织，但他这个当然是一种政治口水啊，
好，炒作新闻用的，他不会有什么真正实际的行动。在你看，今年的6月18号，美国众议院通过法案 Bill， 哦，就是115，这就不是决议案了。决议案是 resolution， 决议案就算通过也没有拘束力。可是如果是 Bill， 就是法案的话，它是有拘束力的。这个法案叫1151号，参议院也通过一个579号的法案，这两个内容是一样的。那后来呢？参议院又在6月27号通过这个1151号，也就是说1151号是这两个美国的参议院、众议院都通过。这个时候就变这个法案本来是 Bill 就变成 Act， 就是 ACT 啊。那经过美国总统奥巴马签署之后，就变成 Law。这个 Law 这个法律呢，就是对美国的行政单位有约束力的。好，就跟决议案、决议不一样的。这个时候，他要求美国国务卿呢要推动这个 ICO 在9月份的蒙特利亚，就是蒙特罗大会 （Montreal 大会）接受台湾的观察员身份，这是有约束力的、哦。而且他是决定台湾用观察员身份，而且是他里面你看法案的话，他是说美国要成为这个领，就是说带头的人，带头就是说推动，他不能让别人带头，他要他自己带头。那中国外交部马上他很敏感，他马上就发，他本来在奥巴马还没有签署之前，就是参众议院通过的时候，他都还不讲话，因为他们想说，哎、欸，美国到底是玩真的玩假的？美国到底在玩什么？所以中国一直不讲话，因为美国推动这个法案其实推动了半年，一直到今年的7月才奥巴马签署，对不对？所以中国是等到奥巴马签署之后，中国想啊，不对了，事情不对了，所以他赶快发言。他说：“美国国会的这个法案，就是这个 law 啦，这个法违反了一个中美三个公贸原则。如果你真的了解一个这三个联合公报的话，你会晓得，而且你也晓得什么叫台湾的话，你会晓得其实美国并没有违反。但是呢，这一句话倒是真的，就是说中国说外国势力的介入于事无补，只会让事情变得复杂化。其实这句话是假的，但是这句话是真的。”也就是说，中国有意识到美国他为什么要通过这个法律，因为美国在行使他对台湾的某种的管辖权，那中国也想要行使啊，所以他赶快他也要发言。那出席身份呢，你看哈、哦，到8月8号的时候，也就是说美国他先通过一个法，他通过这个法之后呢，中华民国政府就照做，就开始推动。所以中华民国政府其实也接受了美国的安排，说要以观察员身份加入。所以到8月8号，也就是说到8月份的时候，这个中华民国的单位驻欧盟的单位哈，驻欧盟兼比利时代表都写一个文章，表示他们要用观察员身份加入。所以中华民国的立场是跟随美国的，但是这个事情发生变化，什么发生变化呢？到了9月份的时候。你看，他后来并不是以观察员身份加入，而是以来宾的身份加入，所以他的变化就是从8月到8月中、8月底到9月初的时候发生变化。好，奥巴马政府、美国国务院的是说，是透过国际合作达成，而不是中国政府的建议。好，他是说他反驳了北京这个就是 ICO 的那个主席公在北京的说法，他说这个。欢迎这个台湾民航局以贵宾身份参加这大会呢，是其实是国际的，其实他讲的国际是其实是指 ICO 的理事会，就是说观察员这个身份，他可以你等一下看就知道，他是有可以有理事会邀请或者有大会邀请，可是大会邀请是很难的，因为他的成员国那么多，可是理事会只有5个国家，所以他这里指的国际合作。我想应该是理事会。再来他反正你看啊，这里就说中国认为以 ICO 的规章，只有非缔约国和国际组织能以观察员身份出席，邀请台湾做观察员并不合适，贵宾是为了台湾做的创举。也就是说一开始美国通过一个法律约束这个行政单位，说你要开始带头国际社会让台湾以观察员身份加入，中华民国也接受了，中华民国也开始推动了，
好，这个台湾当局也开始推动了，但是呢，中国开始出来反对，他觉得不对，但是他说，他们就吵半天，就说那以来宾好了。所以这个你看啊，他中国民航局他在6月的时候还不敢打包票，但9月份的时候呢，他就告诉要这个李万里告诉神奇说要穿得漂亮一点，一直说他们已经讲好了啦。所以这个中华民国外交部长呢，他说美国决定我以观察员身份参加，因中国不接受，才以来宾身份，这就是整个来龙去脉。所以并不是中国是什么？中国是不接受，然后他才建议用来宾，但是一开始决定的是谁？是美国。哦，这里又讲了 ，guest 没有先例，待遇跟观察员一样，这就是胡说八道。你如果没有去看这个国际民航组织的规章的话，你就会相信记者说的，相信中国说的。我们来看一下国际民航组织的观察员制度。好，哦，这是引自一篇论文，他说。国际民航组织的观察员代表意位于理事会占有席位之缔约国，一非缔约国，一国际组织及其他团体之个人，经国家或组织指定并授权参与理事会，对动议或修正案不具投票、提议或复议之权利，他持有被任命之凭证文书。也就是说，他不一定要是国家，因为他可以是缔约国、非缔约国、国际组织或其他团体，有没有？他没有只限定非缔约国或是国际组织啊，他也还有其他团体。对不对？所以第一个记者就是没有去查资料。再来，理事会邀请资格不限于国家，还包括局是其他的，必须向秘书长呈交这个合法的授权文件，经秘书审查，如果授权文件不充分呢，国际民航局得禁止继续参与。所以你这个关键是什么？第一个，他的资格，但是资格不限于国家跟国际组织。第二个，程序上是要经由秘书长，也还有那个审核的大会、审核的委员会。再来是，在审核的过程中呢，他必须要有授权文书。这个是 ICO 的规章，在去年第七版的哦。你看这个是大会嘛 ，ICAO 有没有 ICO？ 他说第规则五就说非缔约国与国际组织，好、哦、以理事会或大会邀请。那、啊、这里讲的是非缔约国地域，所以他就没有讲其他团体了。哦，正式授权的信任状，这里面有没搞在后面，但是我不讲，你们可以去想想看，我为什么要放这一个规则在这里？还有这个没搞会牵涉到为什么美国最后会妥协？你说美国一开始是通过法律说。要求国务卿要拟定一个策略，推动台湾以观察员身份加入。但是后来为什么妥协了？就是中国后来抗议之后，他为什么妥协了？其实跟这个这里有关的。但是我希望你们自己去想。我讲答案，也是我自己的答案，或者是那这背后有 mega 的。我们现在看这个，其实就是他们最后中方跟美方在背后，他们为什么要去争夺决定台湾的地位？其实就是谁有台湾的军事及领空管辖权，这是来自这个台湾危机解密。好，你们可以去网络上查台湾危机解密的，它有网站。我们慢慢看哦，这很有趣。美国在台协会处长杨书弟呢，哦，要求台湾当局不可运用政治或媒体手段渲染民用航道的问题，也必须跟美国充分协商才能发布任何相关的回应。这是什么 ？AIT 是一个美国的民间组织。哦，在台湾的民间组织，虽然它代表美国，可是它是一个民间组织。哦，它可以这样讲这种话，跟谁讲呢？国安会安全会会议的张秘书长，还有这个联络事务处周主任，还有陈唐山，那时候国安会秘书长。再来呢，他讲说，杨树立告诉陈唐山，他先前会晤国防部长李天宇。成就中国在台湾海峡中线设立航线的议题交换意见，杨也向部长表达美国对台湾和中国会政治操弄此议题的忧心，杨借此向陈南山表示相当的关切态度，包括美国国际民航组织邦交国。
要求台湾不可对这议题进行政治操弄，也必须与美方磋商才能发布任何的军事行动。所以你看，谁对台湾的军事领空有管辖权？美国嘛。你要发布任何行动都要跟美方磋商，民用航道军事行动，我等一下再来讲什么叫做管辖权。其实这概念还不是很难，但定义很复杂。其实，但是基本概念你了解就好。陈良山表示呢，中国他被告知中国航线要设立的计划呢，他说尽量冷处理，然后尽一切手段防止中国建立海峡航线。既然台海都希望台海问题应该尽快解决中国的航线问题，陈长安爆料说，中国早就计划好哈，宣布新的航线，但可能美国总统时的评估没有对外宣布。台湾评估12月6号的日子是根据国际民航组的申报惯例。杨指出，台湾在国际民航组不知道有代表性。哦，这个陈就是陈水扁啊。陈水扁同意会在军事行动前第一优先与美方磋商。陈水扁向杨书帝表示保证，陈水扁总统或是国家安全局都不会介入军事讨论。杨书帝告诉陈水扁，他已跟国防部长李天宇部长交代好，要持续跟美国在台协会保持联系。你看，所以有人说这个美国在台协会是美国在台湾的大使馆，是吗？大使馆权力有这么大吗？它其实就类似于殖民总督啊，但是这个总督并不是在台湾，杨书帝并不是总督，杨书帝只是总督下了一个行政专员，总督在美国，因为美国在台协会的处所其实是在美国，处长才是在台湾，所以这个处长还不是总督。行政专员大概是陈水扁啊、马英九这些人。当北京政府花越久时间想的话，就可能对台美双方产生好的结果。你看，这就很有意思哦，很有意思的一句话，这是美国的政治游戏。所以根据这个新闻呢，有几个观念可以思考一下：什么是国家？什么是国际组织？如果你不去查清楚这个概念的话，你看。你就算是理解这个新闻，你也是表面上理解了。流亡政府不是国家，也不是国际组织，能否代表台湾？台湾当局不是国家，也不是国际组织，能否代表台湾？当然，你要想这两句话的时候，你还要再问一个问题：什么是台湾？这台湾很复杂，比这前面这些东西都复杂。我等一下就讲，这台湾其实有五种概念。谁拥有台湾的管辖权？刚我已经讲了，这个有一个美国拥有台湾管辖权的案例，你可以去网络上查一个张凤强事件，这会牵涉到防空识别区。我这里时间不够，我就不讲了。麻烦点一下这个影片，那个主持人。邀请台湾参与 WHO， 是于法不符，于理不容，于情不合。早就敢拒绝了，没听到会长做的决定吗？谁理你们？防疫之路加入 WHO 也是重要的一个阶段，但是世界卫生大会19号在瑞士日内瓦签署，这个 A 是第7度推动参与世卫组织的行动，宣告失败。中共发动了盟邦否决了台湾以观察员的身份入会，我方立委代表团不满中共的言论，就在议场内大喊抗议，但被警卫架出场外。据台湾加油喊出台湾人渴望获得国际公平对待的心声，今年是台湾第7度争取进入世界卫生大会，9个中华民国友邦在总务大会的闭门会议中提案，以共同防治 SARS 疫情作为诉求，要求让台湾以观察员身份列席世卫大会。中共副总理吴仪亲自坐镇督军，发动盟邦反制台湾参与世卫大会。我愿严正地指出，邀请台湾参与 WHO 是于法不符，于理不容，于情不合。中国政府坚决反对任何类似提案。尽管如此，美国方面还是表态支持台湾成为观察员。The need for effective public health exists among all peoples.
That's why the United States has strongly supported Taiwan's inclusion and efforts against SARS and beyond. 当大会宣布不将台湾入会问题排入议程时，坐在旁观席的台湾，那可以把关掉。你看哦，其实这个案子跟 ICO 这个案子是很像，为什么？台湾是怎么加入 WHO 的观察员的？是台湾当局自己的努力吗？当然不是嘛，领空都没有管辖权了，你说这个防疫它有什么管辖权？还是假的。所以这个过程也是一样，美国的国会先通过一个法案，美国总统签署，要求推动台湾以观察员身份加入这个 WHO， 一样。但是这一次呢，中国他那时候还对国际法不太了解，所以他那时候没有挡掉。好，所以美国那是成功了，台湾以观察员身份，台湾当局以观察员身份加入进去了。可是这一次中国他为什么挡得掉？我相信中国的国际法是有进步的，不要瞧不起中国，中国也是有在努力学习。这个他说无疑表示台湾当局以观察员公共实体或公共卫生当局名义进入只有主权国家才能加入的世卫组织，像这个句话基本上也是，如果你没有去看这个世卫组织，也就 WHO 的规章的话，你也是会完全相信嘛，对不对？外交部，也就是中华民国外交部，或是台湾当局的，反正就是外交事务人员，表示呢，台湾申请加入世卫组织与这个一中一台或两个中国没有关联，他讲的是对的。为什么呢？你要了解这台湾是什么意思。我讲的五种台湾的意思的其中一种，中国哦，这个是记者写的，记者也是没念书，所以他都写大陆政治正确，哦，是世界卫生组织会员国，中国大陆反对，哦，中华民国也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中华。这是毋庸置疑的。中华民国以台湾卫生实体的名义申请这个观察员，等等等等等等，你不觉得这两句话有矛盾吗？如果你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你当然就以会员的名义加入啦。你干嘛用卫生实体？这句话就跟这句话矛盾了嘛。我不知道记者怎么会写下这句话，记者到底有没有念过？我不知道。你就算不知道什么叫做主权独立，你不知道什么叫国家，你也不知道什么卫生实体，但是你不觉得这两句话怪怪的吗？哦，然后哎，董国友就是 是中华民国哦，他说美国卫生部长汤姆森确定今年会在台湾发言，支持他以观察员身份。你看哦，这就是美国先通过一个国内先通过一个法律，就跟 ICO 一样，然后呢，他的行政单位就动作了，真去支持。但是因为汤普森就是这个美国卫生部长还没有正式发言，所以中华民国外交部不便就此评论。这个是中华民国外交部还是中国外交部啊？看一下。对啊，这个是中华民国外交部，你看，这是中华民国外交部的国际组织司司长，所以很好玩哦。他说因为美国的卫生部长还没有正式发言，所以中华民国外交部不便就此评论。这就是这一句，如果中华民国是主权独立国家，为什么要等到美国表态中华民国外交部才敢评论？如果中华民国是主权独立国家，为什么台湾卫生实体名义要用这个名义加入，而且还不是会员，是观察员？如果中华民国不是主权独立国家，他如何能够成为管辖台湾的台湾当局？这就是各位来这边上课，其实我觉得最重要的一件事，大家去理解这件事。要了解这件事情，一定要了解战争的过程跟战争法。为何台湾、美国对台湾，或好，这个台湾到底是不是中华民国？等一下我们来看，有独排众议的发言权。麻烦点一下影片。
而这一次呢，世卫组织的文件矮化台湾国格的风波。那么美国的卫生部长塞比留斯呢，他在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也很明确的表示，没有任何联合国的机构有权可以片面的决定台湾的地位。Well, the United States was certainly pleased to support the effort to give Taiwan an observer status in 2009 and welcomed the engagement of Taiwan. I had the opportunity yesterday to meet with the Taiwan Minister of Health and the Taiwan delegation, and you know, we have made very clear to the WHO and I think United States position is that no organization of the UN has a right to unilaterally determine the position of Taiwan, that needs to be a resolution that includes Taiwan and China in the discussion, and we very much support that going forward. 好，这一次好，那个跳回来。所以你看啊，结论是美国卫生部长说，联合国任何机构都没有权力片面决定台湾的地位。这背后就有一个管辖权的观念。什么是管辖权？什么是自然法下的管辖权？这是大家可以想这个问题，这很有趣。一个家庭，好、爸爸还是妈妈有管辖权。我们不去谈说他是母系社会还是父系社会。一个家庭是爸爸还是妈妈有管辖权？是爸爸的举手。爸爸对小孩子有管辖权的举手，是妈妈对小孩子有管辖权的举手，都不是很多，大家都还不知道，就这是自然法的观念 ，natural law， 什么？答案是，我讲了你们就知道，而且是非常，你会讲啊，原来 ，so this guy， 是妈妈对小孩子有管辖权，为什么？因为如果这个小孩子要继承一个家庭，谁可以决定这个小孩子的爸爸是谁？只有妈妈嘛，或者是助产士，对不对？你要继承一个家庭，你说这个爸爸是哪一个家庭的爸爸？所以，继承是一个社会里面最重要的事情，不管是国家继承、政府继承、领土继承、家庭继承，继承都是这个最重要的事情。所以，决定能够决定这个继承这件事情的人，就是有管辖权的人。所以谁对台湾有管辖权？你看这句话，意思就是说，美国就是台湾这个小孩子的助产士。他跳出来说，我只有我才能够决定，我才知道这个小孩子的家长是谁，懂吧？这就是管辖权的观念。OK， 第二个管辖权的案例是说，在2007年呢，美国曾经要求联合国不要再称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这也是管辖权的另一种展示，这是从危机解密来的。他后来这是2007年发生的事情，但是2011年才解密，哦，被 Wiki 解密。哦，美国、加拿大为首西方国家呢，要求联合国停止使用。他是美国有发电报到那个联合国给潘基文。美国在那一年2007年7月向联合国副秘书长发表9点声明，重申美国不对台湾主权表明立场，但是他没有讲他保有那个管辖权。联合国要求世界组织承认，无论如何中国美国拒绝接受。我才是这个小孩子的监护人，其他任何国家、联合国任何机构都不是这个小孩子的监护人。基于危机解密网站公布呢，好，这个电文。所以你看，美国找几个国家？澳洲、加拿大、日本、纽西兰。他为什么找这些国家？日本不用讲，日本本来就跟台湾有关系嘛。啊，有人知道为什么找这几个国家？好，这个新闻其实秘书长有提过了。我的看法是这样子：在太平洋战争后呢，或是大东亚战争后呢，决定大日本领土的占领事宜有两个组织，一个组织叫做远东委员会，叫做 FEC， Far East Commission， 另外一个组织叫做对日管制委员会，ACJ 还是 AJC， 所以这两
那 A 那个对日管制委员会的成员，就是我们熟知的中美英书哦，中美英书，这个中华民国只会告诉你这个，那他不告诉你远东委员会，远东委员会的成员呢，就包含了加拿大、澳洲、纽西兰这些，所以是哪一个组织在决定谁参与签署《旧金山和平条约》的？是远东委员会哦，而不是，而不只是对日管制委员会。所以真有完整这个处理权力，就是说整个大日本战后战败后的事宜，包括占领，包括跟谁签署，请邀请谁参加《旧金山和平条约》会议，好、哦、投票，好、哦、怎么这些处理事宜都是由远东委员会决定的。那远东委员会有十一个成，一开始是十一个成员，到了1949年之后变成13个成员，加入了那时候加入了缅甸跟巴基斯坦，都是大英国协的一份子。好，包括这个澳洲、加拿大、纽西兰都是大英国协。等一下我们再讲什么是大英国协。所以呢，这些成员呢，除了那个中美英书，就是也是这个对日管制委员会的成员，他们有否决权之外，而且也有这个占领政策的建议权。美国是什么？美国是征服者，所以他有主导权，尤其是在日本本土的占领事宜是有绝对的主导权。然后在其他事务上，他也有主导权。好，比如他可以提这个议案，要不要提出来？他要决定这个议案什么时候提出来，他有主导权。但是他不是说他说了算哦，没有那回事。美国如果要统一，他如果要领导世界，他就不能他一个人说了算，所以他也是要投票。所以为什么美国要搞一个远东委员会？他就是要搞投票，所以他就跟大英国协说：“哎，把你的成员国拆散来，拆散，这样我们投票人数就多了。”他们很聪明的，他要搞民主嘛。所以呢，就那时候远东委员会就找了，就拆成十一个，好，大英国协拆一拆变十一个，后来变13个。所以这些远东委员会的成员呢是有投票权的，是有投票权的，所以他们。当然，在这个后来就是说《旧金山和平条约》生效之后，理论上啊，这些国家也有发言权。所以为什么美国要去找这些国家？如果你有了解战争史，慢慢点一下影片。这个影片是网络上、哦、有一个网络上抓的，这个影片的制作者觉得这个影片可以证明台湾是个国家。四大类，最差的一类外国政府今年有16个，如果不在报告公布的90天内做出改善，有可能面临美国制裁。至于次差的观察名单，今年有32国，去年被归类在这一类的台湾，因为良好表现，今年被升到第2级，并受到国务卿莱斯女士的公开赞扬。Despite these serious concerns, much in this year's report should give us hope. For example, Georgia, Hungary, Slovenia, and Israel have all made major improvements, as have Taiwan and countries like Indonesia, Israel, Bolivia, Peru, and Jamaica. 随后发言的国务院监视暨打击人口走私办公室主任马克雷根大使说，台湾在上星期与美国执法单位密切合作下，破获了一个人口走私集团，逮捕了12名嫌犯。该集团被怀疑经由人口走私方式将女性送到美国和其他国家从事卖淫等工作。这起案子充分展现了台湾当局对打击人口走私的积极态度。然后这个影片的制作者就觉得 For example, Georgia, Hungary, Slovenia and Israel have all made major improvements, as have Taiwan.And countries like Indonesia, Brazil, Bolivia, Peru, and Jamaica. OK， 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把它关掉。所以呢，这影片因为他把 countries 翻成国家，所以他就觉得莱斯美国国务卿莱斯已经说，台湾是国家，因为台湾是因为 country 是国家，所以 country 是国家嘛 ？country 可以翻成国家吗？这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台湾是 country 吗？你要想哦，美国来国。美国国务卿莱斯在那样的场合，他说：“in the countries， 对，那样能够说一个证明说台湾是 country 吗？所以这个问题有两个层次：第一个是 country 是不是国家，或是至少是不是主权国家的那个国家，政治的那个国家；
第二个问题是什么是台湾？第三个问题是台湾是不是一个 country？这个大概简介一下台湾的地位有多悲惨。你看什么都不能加入，包括唯一可以当观察员的也是美国立法推动的、WHO， 这个是什么政治文化，这是联合国教科文组织、OIE， 这关系动物的健康与疾病，这是人的健康与疾病 WHO， 奥林匹克，这是运动竞赛、这个是旅游业，这是红十字会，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无法加入，没有什么地位。世界银行、开发银行没有地位。国际清算货币清算银行不被承认，无法加入。这很好玩哦，成员不需是主权国家，比如说香港特区的香港金融管理局，它就是它的一个成员。所以香港当然不是国家嘛，对不对？可是香港可以是它的成员，但是中华民国的中央银行并不是它的成员。那你说这不是很好玩？连一个不是国家的特区 的金融主管机关都可以是国际货币基金银行的成员，但是中华民国号称是一个主权独立国家，它居然不能是它的成员。那新台币的本质是什么？为什么新台币一定要兑换美金？如果你不了解战争法的话，你很难去解释这一切，很难啊。这就是台澎金马独立关税领域嘛，就是商业的。这秘书长文章讲很多了，我就不讲了。ISO， 这是标准化。这你看，台湾当局也没办法加入啊，所以它是被列在中国的一省，台湾它是 as country 哦，所以这里就明显就告诉你 country 不是国家嘛，因为它会其实它这样写吼，其实它这样写吼也不对。因为 province 跟 country 是同一个概念吗？你要会去想哦，一省跟一个 country 是同样的概念吗 ？OK， 我就不讲了。这国际民航组织我们刚刚看过了，这就是 ISO 的一个列表。你看哦，这叫 country code， 我们姑且翻成国码好了。你看第一个，中国的国码是156，香港的国码是344，所以它是叫。Member body 一个 correspondent member。再来，你看到巴勒斯坦国哈，假设这个翻成国好了，它是275，台湾是158，美国是840。你看，香港是国家吗？巴勒斯坦是国家吗？马绍尔群岛是国家吗？第二个概念，国家的概念叫 nation， nation 是国家吗？所以台湾是主权国吗？好，这是一个国务卿，他在早期去，也是在2004年的时候，他去访包美国国务卿鲍威尔去访问北京，那时候他被香港凤凰卫视接受他们的访问，他说台湾不是独立的，他作为一个 nation 并不享有主权，台湾 is not independent， it does not enjoy sovereignty of the nation。所以这第二个概念哦，刚是讲 country， 现在讲 nation， 但是呢，记者都翻成国家就对了。但是事实上这件事情呢，民进党从来不去提起，倒是今年这个郝柏村他在接受一个论坛的时候，郝柏村就提到这句话。所以其实中国人都很清楚嘛，就台湾人不清楚，或者台湾人故意装作不清楚。再来我们看，点一下这个影片。资深主任韦德明在白宫简报会回答记者的新闻稿，针对以台湾名义加入联合国公投，第一次公开表示，联合国的会员必须是国家的身份，台湾或中华民国目前都不是一个国家，而中华民国仍然是未定的议题。至于入联公投，更是会升高台海的紧张情势。这是美国政府第一次把台湾或拥有正式国号的中华民国都定位为非国家。好，可以了，可以了。你看啊，我把这个文字，所以这结论就是台湾或中华民国都不是国 international communities 的国家，国际社群中的国家。这个国家是 state。好，你看、前面有一个 country， 后来有个 nation， 现在跑出 state， 这三个字呢，记者都把它翻成国家。其实它是同样的概念吗？
如果你去问一个学政治的或是学法律的，他告诉你这三个字是一样的概念，我告诉你他的课你不用去听了，因为他根本不懂。你看啊，这就刚那一则新闻，他说这个韦德啊，就是他是这个那时候美国的国安会的人，他说呢，联合国的成员这个需要国家地位，这里的国家地位叫 statehood， 所以他的国家就是 state。台湾或中华民国在这一点上都不是国际社群的国家，也就是说，台湾 or Republic China is not this point a state， 所以他这里的国家是 state。好，那这里台湾跟中华民国，它是用一个两个逗点分隔起来，所以这两个是同位语。那它可以当同位语吗？这就是美国在玩的模糊啦，懂不懂？这就是美国在玩模糊啦。等一下我们来看台湾有多少种意涵，台湾问题的多重模糊性。事实，我们刚刚看到影片告诉我们，台湾就等于中华民国就等于台湾统治当局。哦，你看他刚刚是同位语嘛？中华民国，你不要去想象成是中国的那个政府或政权哦，它就是一个名字，它是一个实体，由中国人领导的中国宪法的这个实体，它不是主权国家。第二个是台湾不是独立的，它作为一个 nation 并不享有主权。这里的所以它这里的台湾是指什么？人民，懂不懂？这里的台湾指的是什么 ？Authority。你看啊，这里就有这个台湾就有两个概念了，一个是当局的概念，一个是人民的概念，但是它都用台湾。等一下我们再看，其实还有。所以台湾问题就是一个台湾各自表述嘛，不要说一个中国各自表述，一个台湾都各自表述了，政客都各取所需嘛，那不是乱吗？所以台湾被中华民国流亡政权附体，哦，就是占领了，啊。可是这个中华民国有什么权利占领？有一个国家躲在后面，好，就是我们讲了有管辖权的那个国家。台湾的人民与台湾上的人民，好，后面这个台湾上的人民就包含了难民，中国难民。所以你把这个红字都拿掉，就变成台湾人民，台湾人民。所以这是 the people of Taiwan， 这是 the people on Taiwan， 这两个又把它混在一起。你看哦。再来是什么？台湾当局与台湾人民，这两个又混在一起。你把当局跟人民又砍掉，就是这里。你看，当局跟人民砍掉，他都写台湾。所以，你看哦，这里的台湾指的是什么？这里指的台湾是类似 country 的概念，它是一个地理概念。这里的台湾指的是什么？是一个类似 nation 的概念。我为什么讲类似？因为我要你们想一下，台湾是不是一个 nation？你不要想当然了，说台湾一定是个 nation， 你要想一下台湾是不是个 nation， 所以这里是个类似 nation 的概念。那这里呢，因为它有个上嘛，所以这里是类似一个地理概念。好，这里是个类似 country 的概念，这里是类似 country 的概念，这是类似 nation 的概念。这里就不用讲，这是一个 authority 的概念，这是个政权的概念，这是一个当局的概念。所以你看一个台湾有多少种概念，欸，回煞煞不，我们来看台湾关系法，台湾关系法第十五条说，台湾一词将视情况需要，包括什么呢？台湾及澎湖列岛、岛上的人民、公司及根据这些岛屿法律设立或组成的其他团体或机构，还有1979年1月1号以前美国承认为中华民国台湾治理当局以及任何阶级。你看，所以我不是说五种概念，第一个概念地理概念，台湾及澎湖列岛，有没有？地理概念，第二个概念，岛上的人民 ，the people on Taiwan。第三个概念，公司，你看它公司是什么 ？corporations， 其实就是法人。第四个概念，其他团体机构，非法人。第五个概念，当局。这全部都被用一个台湾字概括，然后根据不同的情况需要去解释，这就是台湾问题啊，懂吧？这有五个概念，再来一次：地理概念，台湾及澎湖列岛；第二个，人民 ，the people； 第三个概念，法人；第四个概念，非法人；第五个概念，当局，全部都是台，都叫台湾。所以你看到台湾，你要想它到底是哪个概念，否则你一定会傻傻。可是你要注意哦，你还要再小心哦。你看。
我这里已经是用 AIT 的，就是美国在台协会的中文翻译咯，你觉得这一定翻对吗？觉得一定翻对的举手。美国在台协会网站上抓下来的，觉得翻得对的举手。大家都很聪明，只觉得 他一定搞怪。你看英文 ，The Islands of Taiwan and the Pocatos。你看哦，他是怎么写？台湾群岛与澎湖列岛，他这里怎么写？台湾及澎湖列岛。他为什么不写台湾群岛？这里也在给你搞模糊，懂吗？他连翻都翻不好。台湾是台湾，你看这里表面上是一个地理概念，实际上呢，是不是一个纯粹的地理概念？就是说，谁去定义这个台湾的地理范围？你要想这个问题。如果你想清楚了，你就了解战争法了。接下来我们来讲什么是国家的起源。这幅图就是我们一开始的那幅图，我可能要快一点。利维坦就是这里 ，Leviathan， 他讲国家的。市民国家或教会国家的权利、物质跟形式，所以呢，你如果了解这幅图的话，你就了解国家了解一半以上了。你可以了解它的起源，你可以了解什么是比较好的国家，什么是比较不好的国家。我们先来看文字，就是《利维坦》这部书的作者霍布斯，他就主张说，一开始人呢，在没有这个是自然状态，所以每个人都有权利制裁其他人，就好像那个。塞德克巴莱，每个原住民，哦，在还没有进入只是部落，还没有进入酋邦之前，他可能都是战争状态，随时我可以砍你的头，你可以砍我的头，这都是他们正当权利哦。砍头是一个正当权利，猎人头是一个正当，而且是尊重对方的一种权利，这叫自然状态。所以为求生存稳定呢，因为这样不稳定嘛，就是大家砍来砍去的，对不对？所以人呢就会将自然权利让渡给一个人或一群人，好。这时候就会产生了，你看，从这里部落，哦，家几个家庭变成部落，然后呢，渐渐会想要稳定嘛，就会产生阶级，就类似酋邦，哦，酋邦，酋邦也可以很原始哦，像类似好几个部落联合这样子，渐渐的变成 nation， 所以这时候就会渐渐产生主权者去仲裁所有的人，因为我们两个人争执起来，谁可以仲裁？必须要有一个超然独立的人嘛，那个人就是主权者。所以呢，契约的基础是个体，合理化的来源是同意。但是你要晓得哦，这个合理同意并不一定要真的去写白纸黑字的契约哦，活着就是同意。所以在以前的国家，他只要服从这个国王，服从这个统治者，他就是同意了，因为他不反抗嘛。所以活着就是同意，社会契约并不是白纸黑字不，但那后来就是整个政治改革后就变成有君主立宪，那是后话。霍布斯的主权者的性质是代表，他的言行代表所有参与契约者的言行。在这个意义上，个人是自由的，因为主权者的行为等同自己的行为。你要晓得，所以真正一个懂得法律的人，其实是最有道德的人。法律跟道德并不是。完全分开的，你真的了解为什么法律为什么要定这个法，为什么要守这个法，其实你是最有道德的人。主权的命令就是法律，三个字词才有意义。每个人都是这个主权者的授权人，每个人放弃自己的部分权利交予主权者，由来确保和平，这就形成一个政治共同体，这就是伟大利维坦的诞生。他是一个人造人，注意哦，下面这一段话后来的很多政治学者并不同意，但是其实你去看，你如果仔细想这一段话是很有道理的。那些不同意的人，其实我觉得他们并没有完全理解，主权者并没有参与定义那个社会契约哦，因为主权者他不能一方面既参与订约，一方面又让渡权利，这是一个逻辑的困境。所以呢？霍布斯就是比喻说，一个主权国家，一个 sovereign nation 或 sovereign state， 它就是一个人造人，也就是这一个人造人。你看，这是物世俗的部分，这是精神的层面，所以它世俗的部分的权力象征是宝剑，然后精神层面就主教拿了权杖，他戴了一个皇冠代表上帝，他把所有的权力综合在这个皇冠。
然后它每一点都是一个人哦，它每一个细胞组成这个身体，你看好多一点一点，这都是一个人，你把它放大来看都是一个人，也就是说这每一点都是组成这个国家的每一个人公民，其实是等一下我们会讲公民跟人民，其实就是每一个公民，所以每个公民交出部分权力凝结在一起成立一个共同体，这个巨人站立起来的巨人就是国家，就是人造出来的人，每一个人造出来的人。所以国家主权是什么？它相当于就是这个被造出来的这个人的灵魂。所以国家很容易比较容易理解啦，不是说很好，但是比较容易理解。但是主权很难理解，为什么？因为人活不活着，有没有呼吸，有没有心跳，你很容易检验。可是一个人，他是不是精神分裂？他是植物人？是到底有意识还没意识？你很难清楚了解。灵魂是很难讲得清楚的东西，所以主权比较难。国家反而比较容易，所以人一定有灵魂，没有灵魂一定不是人。好，国家一定有主权，没有主权一定不是国家。台湾或中华民国都不是主权，就是他都不是人，他不是国际法人，所以他当然没有人格，他当然没有灵魂了。什么是主权国家？所以我们刚刚看到有三个概念，三个字眼。这三个都是国家吗？好 ，country 是什么 ？count 在英文里面就前面这个 count 啊，它就是伯爵的意思。所以就是像中古世纪他们那个伯爵，所以伯爵他有领地，所以 country 其实它是来自领地的概念。好，我觉得如果你现在来讲的话，最好翻成疆域。偶尔可以翻成国啦，但是最好翻成疆域。它就算翻成国，也不是这个政治的国的意思，不是这个政治或法律的国的意思。Nation 是什么 ？Nation 的语言就是 to be born， 就是被生下来，哦，就是跟那个 NAT 有关的 to be born。所以它是被生下来的，所以它就跟语言跟文化是有关的。所以有时候以前我们受的教育都告诉我们翻成民族，其实它我觉得可以翻成邦，但是它也。这是一个很复杂的一个字啦，等一下再讲。Stay 呢？什么叫 Stay？ Stay 其实就是语言是站立的意思，卡起来啊。所以你看那个，所以你看前面那个巨人不是站起来吗？你看那个每次政治人物不是都会讲台湾人民卡起来哦，对不对？为什么要卡起来？就是 Stay， 它是有一个意志。每一个自然人抛弃一部分权力。那个结合的意志，他站立起来的那个意思，所以他是政治法律的命运共同体。为什么是命运共同体？因为这是一种认同嘛，语言文化相同，它是一种认同，这是一种制度一样，它可能是被动的，就是说他收一样的关税，缴一样的税，这都不是命运共同体啊。因为但是呢，这是因为每个人的意志决定结合在一起，所以。而且是有法律的，所以它才是一个真正的命运共同体，所以这个才是一个真正政治上或法律上的国家的概念。但是我说，但是你要先区分它三个不同。但是很多时候这三个字会混用，尤其 nation 这个字呢，它有时候会偏向这边，有时候会偏向这一边，所以这是一个很复杂的字。但是你至少先不要管它偏向哪边的时候，你先要区分原本这三个是不一样的概念。否则你一定回傻傻。哦，我们接下来想大英国血的例子，麻烦点一下影片。不是这个影片。Welcome to the United Kingdom and a whole lot more, explained by me, CGP Gray. The United Kingdom, England, Great Britain, are these three the same place? 这个有没有人不知道 United Kingdom？ 英格兰就是联合王国，也就是我们所俗称的英国。英国，可是英在哪里？英在这里，英格兰。可是英格兰其实不是英国，所以你知道这个翻译的时候就是乱翻的，它就是约定俗成，但是其实很不准确。英国是指联合王国，可是呢，我们讲英是指英格兰，可是英格兰只是联合王国的一部分。还有个大不列颠这个概念，好，我们继续。Are they different places? Do British people secretly laugh at those who use the terms incorrectly? Who knows the answers to these questions? I do, and I'm going to tell you right now.
For the lost, this is the world, this is the European continent, and this is the place we have to untangle. The area shown in purple is the United Kingdom. 这个紫色的就是英国，也就是联合王国。It is not a single country, but instead is a country of countries. 停停，他说什么 ？A countries of countries. 所以如果你翻成国家，就变成很多国家形成的一个国家。其实应该翻成很多疆域形成的一个疆域，会比较好。但是你要翻成很多疆域形成的一个国家也可以啦，但这个国家并没有政治的实体的那个概念。好，继续。Contains inside of it four co-equal and sovereign nations. The first of these is England, shown here in red. 英格兰。The United Kingdom as a whole, because it's the largest and most populous of the nations, and contains the de facto capital city, London. To the north is Scotland, shown in blue, and to the west is Wales, shown in white. And often forgotten even by those who live in the United Kingdom is Northern Ireland, shown in orange. 北爱尔兰。Each country has a local term for the population. 所以它有四个 country。While you call British, it's not recommended, as the four countries generally don't like each other. 这个不是英国的。The Northern Irish, Scottish, and Welsh regard the English as slave drivers and colonial masters. No matter that all three have their own devolved parliaments and are allowed to vote on English laws, despite the reverse not being true, and the EnglishGenerally guard the rest as rural yokels who spend too much time with their sheep. However, as the four constituent countries don't have their own passports, they are all British citizens. 所以一个联合王国就是英国，它就有四个 country. Full name, by the way, is the United Kingdom of Great Britain. 所以它全名叫WADN 及北爱尔兰联合王国。Black is Great Britain. 这是停，它全名叫WADN 及北爱尔兰联合王国。所以 WADN 是什么 ？WADN 其实是个岛名啊，它也是个地理概念，也就是说这叫做不列颠群岛，它有很多小岛，有没有？它有两个大岛，这个叫做大不列颠岛，这个叫做爱尔兰岛。好，大不列颠岛，所以叫大不列颠，这叫爱尔兰岛。所以它英国叫做大不列颠暨北爱尔兰联合王国，所以它是大不列颠岛加上这个北爱尔兰这个 country， 叫联合王国。OK， 继续。Wales and Northern Ireland, Great Britain is a geographical rather than a political term. Great Britain is the largest island among the British Isles. Within the United Kingdom, the term Great Britain is often used to refer to England, Scotland, and Wales alone, with the intentional exclusion of Northern Ireland. This is mostly, but not completely true, as all three constituent countries have islands that are not part of Great Britain, such as the Isle of Wight, part of England, the Welsh Isle of Anglesey, the Scottish Hebrides, the Shetland Islands, the Auckland Islands, and the islands of the Clyde. 他说这些疆域都还有一些小岛不属于大不列颠。It's worth noting at this point that Ireland is not a country like Great Britain. 爱尔兰岛不是一个 country。所以 country 也不是一个纯粹的地理概念，但它相当于，它其实是一个。When people say they are Irish, they're referring to the Republic of Ireland, which is a separate country from the United Kingdom. However, both the Republic of Ireland and the United Kingdom are members of the European Union, even though England in particular likes to pretend that it's an island in the mid-Atlantic rather than 50 kilometers off the coast of France. But that's a story for another time. To review, the two largest islands in the British Isles are Ireland and Great Britain. Ireland has on it two countries, the Republic of Ireland and Northern Ireland, while Great Britain mostly contains three, England, Scotland, and Wales. These last three, when combined with Northern Ireland... 停，所以你看啊，他就说大不列颠不列颠群岛是这么多，其中呢，联合王国也就是英国，它包含大不列颠岛。大不列颠有三个 country： 苏格兰、英格兰、威尔斯，还要加上爱尔兰岛这个 country 叫做北爱尔兰，另外一个不属于它的叫做爱尔兰共和国。好，继续。From the United Kingdom, there are still many unanswered questions, such as why, when you travel to Canada, is there British royalty? 停，所以呢，你看啊，他说他有个问题，就是说，如果你到加拿大，你会发现为什么加拿大的钞票上有英国女皇的照片？也就是联合王国的元首的照片，这跟台湾有关哦。大家下面这一段要仔细听，继续。The money. To answer this, we need to talk about empire. 帝国，大英帝国。In the English-speaking world, without having 大英帝国以前的殖民地有这么多。Fourth world's land and govern nearly a fourth world's people. While it's easy to remember the parts of the 以前美国跟印度用暴力的方式独立出去。Nations gained independence through diplomacy, not bloodshed. 有一些国家不是用暴力的方式。The empire, where they continue to recognize the monarchy as the head of state in exchange for a local autonomous parliament. To understand how they are connected, we need to talk about the crown. 澳洲、纽西兰，听。The crown that sits behind. 好，继续。Glass in the Tower of London and earns millions of tourist pounds for the UK, but the crown is a complicated legal entity best thought of as one. 停，你看、啊、皇冠，你记不记得刚那个霍布斯那个巨灵论，那个巨人头上戴了一个皇冠，代表上帝，有没有？所以这个皇冠代表是什么？它不是那个物质的皇冠，它代表是皇权呐、啊，权力的权，所以就是那个主权呐、啊，真正的主权，它是一人的公司或一人的法人。OK， 继续。Corporation. Who created this corporation? God did. According to British tradition, 授权这个皇权作为他在世间的代表。Not wanting to be bothered with micromanagement, conveniently delegates his power to an entity called the Crown. While this used to be the physical crown in the Tower, 所以皇权下面有几种领土呢？看一下，远超过你的想象。这是英国女皇戴皇冠的人。联合王国就是英国。
Such are the oddities that arise when dealing with a thousand-year-old monarchy. Back to Canada and the rest. The former colonies that gained their independence. 这是大英国协的主要成员，也就是 Commonwealth Ring 邦联进。Commonwealth Ring 加拿大这些都是。Canada, Australia, Papua New Guinea, New Zealand, Jamaica, the Solomon Islands, Belize, the Bahamas, Barbados, Saint Lucia, Saint Vincent and the Grenadines, Grenada, Antigua and Barbuda, Saint Kitts and Nevis and Tuvalu. All are independent nations, but still recognize the monarchy as the head of state. 都属于这个皇冠下面的。There are three further entities that belong to the crown, and these are the crown. 三个叫做 crown dependency， Jersey and Guernsey. 这三个小岛在大不列颠群岛、大不列颠岛附近的三个小岛，这叫做皇权属地。The UK does reserve the right to overrule the laws of their local assemblies. Are we done now? 还没有完哦。Not quite. There are still a couple of loose threads, such as this place.The tiny city of Gibraltar on the coast of Spain, famous for its rock, its monkeys, and for causing diplomatic tension between the United Kingdom and Spain. Or what about the Falkland Islands, which caused some tension between the United Kingdom and Argentina that they went to war over? These places belong in the last group of crown properties known as British Overseas Territories. 停，这个叫做不列颠海外属领土。好，继续。Crown colonies gives away their origin. They are the last vestiges. 它以前叫做皇权殖民地。Unlike the Commonwealth realm, they have not become independent. 停停。所以一个皇冠下面就有这四种领土，四种，一种叫做这个大英国协的成员有五十四个，其实这五十四个包含这个联合王国啦。联合王国本身是一个 sovereign nation， 也是一个 sovereign state， 它本身是一个 sovereign state 啦，但是它有四个 country， 每个 country 都是一个 sovereign nation， 然后还有皇权属土，就是 crown dependency， 好、哦，还有三个。然后还有一堆以前的海外殖民地，包括香港，香港以前是属于这个，叫做现在叫做不列颠海外属土。继续，这都属于同一个皇冠下的。Nations and continue to rely on the United Kingdom for military and sometimes economic assistance. Like the Crown dependencies, everyone born within their borders is a British citizen. The Crown colonies are, in decreasing order of population, Bermuda, the Cayman Islands, the Turks and Caicos Islands. 把这个影片关掉吧，因为时间不够。我们用文字来讲，所以联合王国是为不列颠岛一个国家，并且是由君主控制的皇权的一部分。兼为皇权一部分，不列颠岛是皇权属地。要注意，有这个皇权属地，虽然都同属于一个皇冠，但是它并不是联合王国，也就是它不是英国宪法下的领土哦。它只是同一个皇冠，它不是属于这个宪法。但是因为这个联合王国啊，它本身是。他某个层面上是代表女皇，代表那个女皇，所以他对这个皇权属地有某一些管辖权，但他没有，他们是没有主权关系的。承认皇权之前的独立邦是 Commonwealth Ring， 而非独立前的叫做 BOT， 就是海外属土。继续，我继续。在所以总共有这几种，一种是联合王国有四个 country， 叫英格兰、苏格兰、威尔斯、爱尔兰。不列颠邦联有，在1992年之后含。联合王国就有16个，自由君主国的有5个，包括东加、斯瓦基兰、马歇尔，共和国有33个，所以总共54个。其他的黄土就是皇权属地3个，不列颠海湾属14个，这还不是属于他们，不是属于大英国协的。他们最近在吵说，这个皇权属地是不是可以变成大英国协的比较正式的成员呢、啊？这个就没时间讲，大家看一下就好。这是简单举个例子，国家领土的可能的情况。这是国家的定义，没时间讲。我们来讲什么是主权在民，就下课。The people 能不能成为主权者？什么是主权在民？这是主权在民是来自卢梭的社会契约论，但卢梭是社会契约论又是来自于霍布斯的社会契约论，但卢梭他有不同的长处了。我们来看一下，社会契约的核心想法可以简述：我们每一个人把他的权威置于公共意志的至高值，群体就为每个人不可分的一部分。也就是像刚那个霍布斯那张图，每一个细胞都是一个个人，塑造一个大的巨人，就是国家。所以卢梭的主权在民，第一步要形成公义，也就是社会共识，我们要建一个共同体，不管是不是国家，至少是一个共同体。再来是要形成一个主权者。不只要形成公义，还要形成一个主权者，由主权者去代表这个公义。然后呢，主权者在授权一个政府，就是他的机关、他的手脚，去实行这个公义。卢梭的理想是主权者不能实行，政府不能代表。他用这个方式去避免独裁。如果你把这两个合起来，就很容易独裁。
但是你也想想看，为什么美国不是，是美国是这样吗？那美国为什么不会独裁？所以美国很聪明啊，美国是改善了卢梭的想法。你们去想想看，我就不点破了。美国虽然不是照卢梭的想法，可是美国有，美国用另外一个方式去避免了这个问题。所以二到三是授权，一到二是涉及公益及主权者的产生，而产生不同意。所以一到二形成公益，就是形成人民啊，有共同体的人民，形成主权者。所以这个就是国体，国家的形体。那这个形体怎么形成它的机关去实行？这就是政体。所以国体跟政体本身是可以分开来的哦，它不一定是一样的。但是在早期的政治家，他们不去区分国体跟政体。好，再问题是公民如何产生，公益如何形成？这是一段很重要的话，我觉得大家可以好好思考一下。卢梭说的，如果表决不是全体无异议通过，为什么少数人要服从多数人？民主社会每次政客都会说啊，我们要少数服从多数，然后我们只要靠选票赢得多数就好了，这是一个无止境的轮回啊！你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如果表决不是无异议通，为什么少数服从？为什么几百个需要主人的人可以代表十几个不要主人的人？为什么奴隶那么多，奴隶出来投票，他可以代表几个不想要当奴隶的人？这问题就在这里。如果在此之前还没有任何约法三章，这种接受多数人选择的表决，至少在一个场合曾经通过全体无异议的表决。所以这就是有一个最底层的社会共识要形成。台湾是不是？台湾当然不是啊。为什么？因为这块我们刚刚讲台湾这概念就很复杂，台湾对每个人对台湾的想认知都不一样，他有占领者也有被占领者，有难民，对不对？所以那个认同就分歧了嘛。怎么？所以这个不可能形成一个真正的公民社会。现在所谓台湾是个公民社会都是骗人的。当不单讨论公民市民，他犯大错。哦，其实在卢梭那个年代，他就知道共和国其实就有五个阶级，叫做中产阶级、市民、居民、原住民与臣民。能够决定这个国家未来投票的只有这两个阶级，市民跟中产阶级。中产阶级当然是市民啊，只是他比较有钱。所以你看，即使是大日本帝国，能投票的也是那些一开始也是那些有钱人而已。能缴税缴到多少钱多少以上，他才能有资格投票。好，如果你缴税没有缴税，或是所以以前的是这样子啊，但是后来改革后就不是了。那这里注意这里的臣民，他不是那个大日本帝国宪法臣民的意思哈，他只是同一个字。他这里的臣民只是一个服从的意思，属民啊。他不一定有跟市民有公民有同样的政治权利。公益的产生比较复杂，跳过。你看，这里是卢梭的见解，他说，这种由各盟加盟而成的法人实体，我们叫它城市。现在的称呼是共和国的政体，被动状态叫国家，主动叫做主权者，与其他实体又叫做政权。他的成员从自己的角度称自己人民，从分享主权者权威角度叫公民，从服从国家的角度叫做臣民。所以服从。臣民是只有服从的意思，公民当然要服从，可是公民还有政治权利，因为他可以分享主权权威。再来就是政体，我刚刚讲主权者形成之后，他可以决定说他把机关放在一群所有的人，这就是直接民主，或是大多数人，或是一小部分人，就是贵族制。然后呢，一个官员就是君主制。这是卢梭说，民主制最适合城邦，贵族制适合中等国家，君主制适合大国。结论：人民不是主权者，为什么呢？虽然很多政客会跟你说人民是主权者，但是你要仔细去想，人民可以，人民有行为能力吗？为什么要主权者？因为主权者是一个代表，这个代表去负担了这个人民的法人人格，所以只有这个代表，他不一定是一个人，他也可能是一群人。但是他这个一个人或一群人，他至少是这个所有人的代表，这个才是一个有法人的人格，他可以去处分一些权利。公民才可以形成公共一致参与主权的人民政府都不拥有，只有主权者拥有。如果他代表公义，主权在民的意思是主权源自公民，
也就是公民可以参与主权权威，居民不行。好，谢谢。